来，我们走了。哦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哎，拜拜。嫂子再见。淘气。打扰你们了。哦，不会，有空常来。林阳在楼上呢，我送送他们。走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有空常来，我在说什么？上周你走，我说好了请你吃饭，有空吗？没空也没有关系，我就是随便问的。那个你继续，下周也行，都行，没事。不就是顿饭吗？我慌什么？不用开门，约个时间吧。明天10点出发 ，OK 吗？或者10点半吧。10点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你刚干嘛呢？站门口回味这么久。我说你这进度够快的呀！你们在洗衣房约会不没多久吗？嘘，闭嘴！早知道刚才就应该我下去送衣服。陈安安这个人，3竿子打不出一个屁来，问他半天也说不出4、5、6，白白浪费了一个偷看你们约会的名额。你要再废话，今天晚上你睡沙发。我约了人。这么晚出去啊？会不会不安全啊？没事。正义，救命！那个，就是以前如果有人跟你表白的话，你会怎么说呀？林阳，你小点声行不行？你跟我性格相反嘛，你说的话我能清醒一点。那个你跟我说说，他都跟你说什么了呀？他怎么跟你表白的？看得出来我想追你吗？这听起来也不太认真啊。有吗？如果假设啊是认真的呢，你会怎么说？那这得分情况吧。如果说我喜欢他，那我就会说，啊，是吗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要不然你再表现的明显一点。要是我不喜欢他，那我就干脆直接不理他，我让他自己找个台阶一下，就翻篇了，这事儿啊也就当过去了。哎，你赶快跟我八卦一下，他到底是怎么表白的？那个信号不太好，我听不见了，我先不跟你说了。
真像我妈呀，每天在客厅里给我守门。我要是不回家，她就不睡觉。深更半夜的，你不怕蛀牙呀？小美女感动吧？你给她守门。你睡不睡觉？哦。